大家好哈，我是杨帝，好久没拍视频了哈。今天帮广西的一位粉丝去选一只小鹿犬，到鹿王家楼下了，走。看哈，这边有小鹿犬，有吉娃娃，上次来的时候也见过哈，有白色的，有黄板花的。看到没有啊？这只小鹿特别小哈，应该是茶杯体哈，一丢丢。哎呦哎呦，看到没有？太小了哈，一丢丢，牙也比较大，耳朵也立好了，这样的不好发货哈，体型太小。这有一只吉娃娃，好哈，哎呀，又别掉下去了，拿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哈，欣赏一下，看到没有？这只吉娃娃漂亮吗？脑袋也非常大哈，眼睛也比较大，看到没有？毛也比较短，漂亮哈。小公，这只吉娃娃是小公哈，铁宝金的，非常漂亮。哎呀，真好看。然后这里面还有别的小鹿犬哈，咱再看看别的。哎呀，保暖做的相当到位哈。哎呀，这还是他家的迷你杜宾，这两个月份大了哈。之前三条，咱发了一条小母，这两条是小公，看到没有？耳朵，还没完全立起来哈，再稍微一辅助就差不多了。这两个月份大了哈，呀，就这个白啊。看，今天咱拿小鹿的哈，哎，这边够不多的呀。我这里啊，太多了。那里啊，这里啊，不是。还哎呀，看到没有，都在底下哈。这有一只蓝鹿啊，倒毛期，倒完毛以后，再长出来的毛就比较好看了哈。这边的小鹿犬月份都大哈，你看这一只也不错，毛色乌黑锃亮。哎呀，过来过来，那看到没有，又跑这底下去了哈。都知道哪里暖和去哪里哈，这脑门应该是狗在一起是挠的，看到没有？本来客户还以为是皮肤病，皮肤病不是这样哈，皮肤病的话，它身上得是一块一块的，到处都有，知道吧？这只是脑门上有，用爪子蹬的，你看那个也有，他们在一起打架哈，就是说来回的蹦，哎呀。这两朵是公的是吧？来之前给粉丝发过视频了哈，是要这一只，咱们现在再给他联系一下哈。看哈，和粉丝联系过了哈，粉丝不放心，要求检测了一下，看到没有，细小光照强温都是一道杠的哈。咱现在马上拿走，去新家享福吧。还有没有喜欢的哈？喜欢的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哈。漂亮。